咱三甲来祈祷，拜上帝，求你真理的圣神来引带阮认捌真理，互阮会当来认捌上帝对阮用伊万权能的手对阮来眷顾，带领阮下面的时间，阮安尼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请咱拍开周报第3页，海德堡遥理问答第10主日，问题27到28，我来读给大家听。问题第27，你所了解上帝的律理是啥物？律理就是上帝用伊无所不能、无所不在的权能，那亲像伊用伊的手一款。因为伊托住天地万物，并且管理因，地教一木一草，好天落雨，丰收饥荒，啉者徛起，健康破病，富裕送享，一切拢毋是偶然发生，乃是出自上帝的手。问题第28，咱知影上帝创造甲立理万物，若是安尼对咱有啥物利益呢？回答安尼讲，咱会当伫逆境的中间来忍耐，伫顺境的中间来感恩，并且伫信实的天父上帝内面，对将来有教育的信心，所以无啥物物件会当互咱甲伊的疼来隔开，因为万行有拢是伫伊的手中，伊若毋准，这个受造物就袂震动，也就袂动，也袂互摇震动。今仔日要来讲这个题目，咱比较较青分，叫做上帝的律理。律理吼，哇，律理是张乐辉翻译啦。这个生言立变，所以这个较顺的台语，但是现在人拢袂晓听。吼，咱较熟悉的话叫做上帝的护理，讲伊翻做护理啦。吼，即摆咧在做护理的工作人叫做护士，但是即摆改名改做护理师，对不对？护理师毋是互你赢啦，吼，护理师。吼，啊，有一个护理的迄个实习生哦，去到迄个病院，搭一个病人讲。阿伯，我带你去开刀。迄个阿伯足紧张，我讲你啥物人？我毋捌你，你是安要老杀？伊讲阿伯免惊，我是互你死的，互你死啦，互你下啦。伊讲我是互你死的。迄个阿伯面咱清楚说，我无爱死，我无爱死。伊讲你免惊，我会摕勇气互你死。我拿氧气给你吸啦，我会摕勇气互你死。哎，讲无爱啦，我无爱，我毋爱遐紧啦。无要紧，阿伯我用勇气互你死。啊，做咱送入去，送入去时吼，转送入去因厝人还袂到啦。行者讲，啊，阮爸迄队用恁爸赶出去啊！好，因听着好啊，啊，哪会遐紧啦？啊，是赶去队啦，啊，怎么好？用赶去观察室。开刀开了啊，手术了，我去观察室啦。啊，都好，啊会遐紧啦，啊袂到太平间就随去啊。啊，甲去观察室咧，观察室啦。哦，即摆少年人台语拢袂晓讲，互你下讲互你死的。哦，用勇气互你死，对不对？啊，讲什么勇气互你死？吼，啊，所以这个护理，咱这个名词，咱也改做律理，吼，较下地，咱写正顺的台湾话。这咱伫顶礼拜。遥理问答第9讲到天父上帝，伊是万权能的上帝，伊创造宇宙万物，但是伊嘛是咱的阿爸爸，伊是咱的天父，所以上帝毋但是有权能，上帝嘛有慈爱甲疼痛，所以但是咱顶礼拜有就讲到讲，伫上帝永远的计划甲律理的中间，咱有读到即句。啊，今日咱第10主日。咱要来讲解天父上帝的律理，上帝的律理英文叫做 Providence of God。这个 Providence 头前有一个 P-R-O， 就是进前的意思，进前的意思。Video 就是上帝看见，就是讲上帝伫宇宙万物
还未发生来未来去未去，伊就事先来看去。啊，看去的意思是要啥呢？就有这三种来，列米有这三种的意思。第一，就是上帝用伊的大权能的手来保守、来托住啊，咱拄啊读嘅讲来画的，画伫万米的顶悬。所以上帝唔但是有大先看见这代志的发生，而且佮来提供支持、提供供应，来维护宇宙万米，甚至每一个细节，拢是伫上帝的手的捏米的中间。第二项，这捏米的意思是动工，什么叫动工呢？动工就是讲上帝照着万米来做工。照着万米来做工，来正做伊的旨意，所以每一个掌权者，像话人讲，迄个川普，一着美国的中选美国总统，介绍咱台湾就要倒啊，全世界要灭亡啊，无得代志啦。上帝的手画伫这个万国甲万世间人的中间，上帝用照人来做，照着人来做工，所以巴比伦的上帝尼布甲尼撒。甲着迄个波斯帝国，不，那个巴比伦的王，甲着迄个波斯的王，拢是上帝所利用的工具。所以咱唔免惊，因为上帝是照着万项米来做工。第三，所以上帝是直接做工，啊嘛照着伊的动工来做工。第三，列米的意思是啥？或者支配甲管理 ，control or govern。来带，所以这个宇宙万米是上帝的主宰，上帝伫这大水在流的时阵，伊依然伫顶悬坐伫的宝座，在管理万项米。所以咱若了解的时阵，咱就分三种来了解。咱伫咧顶礼拜，咱宣告上帝有创造万米，但是创造万米了后，是不是咱放伊去？咱想要做啥呢？咱想要起厝呢？我起一间厝起好啊，来保固期3年，啊3年了我就和我无关系啊。咱想做迄个一个表啊吼，啊表啊一做了，咱咧发条，咱来收案，啊就再发条一放啊，和我无关系啊。上帝毋是安尼，上帝是创造宇宙万米，搁再管过宇宙万米。所以咱分三项来讲，第一项。啊对，现在我念你个讲一下好啦。所以上帝的念米吼，如果伫咱读这个姚理文来讲上帝的手，上帝的手，咱顶礼拜是讲到上帝的心，上帝的心是疼，上帝的心是有大关联的。啊，今仔是讲到上帝的手，所以上帝这个稳定的手，心甲手是牵连无当分开的，所以十指连心，就这个意思。啊，即摆要今仔日第10主日来讲，咱要为上帝的心来变做现实，上帝稳定的双手，咱这个叫做上帝的念米。啊，上帝的念米咱分做三项，第一项就是一切拢伫上帝的手中，拢伫上帝的手中。严格来讲哦，上帝实在是无手啦，因为迄个约翰福音讲上帝是神，对不对？上帝是神啊，上帝是神啊，神才有手。但是呢，圣经因为要互咱这人来了解，所以用咱通了解的话来讲，所以呢，上帝的手就是上帝的气力，甲上帝的作为，表明上帝的眷顾，甲上帝的引带。所以上帝的念就是讲，这世间呢，哪是用上帝呢来掌握伫伊的手中，来掌握伫伊的手中。啊，袂互伊种跋落。譬如这个物件，这个物件明明有地心的引力，对不对？会落落。啊，谁话甲袂落落？因为掌握伫我的手中。哦，上帝对宇宙万米、万行事甲万世间万人，伊拢是掌握伫伊的手中，伊来管理，来管理。啊，这掌握上帝用伊的权能来掌握。若要掌握这个物件呢？这个物件明明都有地心引力。它会落袂落，就是表示有另外一个气力赢过地心的引力，这就是我的手划掉咧，这我划掉咧。所以，逐项就是讲，意思讲，上帝毋是干那看见万米，伊阁有大权能的气力来划掉咧，
所以世间所有的关系，无论是外强，拢伫上帝的手中，拢互上帝的手换掉咧。所以，咱讲到上帝的关灵，就是讲上帝伊若放松伊的手，还是换安伊的手，拢是上帝伊的决定，拢是上帝决定。上帝伊若换掉咧，无人会当自动上帝的手搭变好开。哦，你做囡仔是捌定咧按手把嘛，对不对？你的手极外按，另外一个较开来，拢变好咧。但是无人会当自用上帝的手把来拗巧，无可能。上帝若掌握掉咧，无人自用上帝的手搭变好开。这就是讲上帝全大权能。啊，第二讲是上帝是无所不在的，迄个原文是啥？是叫做永在的。哦，咱台湾有一个叫做人叫做王永庆嘛，对不对？伊小弟叫王永在嘛。这永在的意思就是这个上帝这个意思。上帝就是伫逐个所在、逐个角落，拢是伫上帝监察的中间。所以咱对读个圣经讲，无一个所在是人会当啥会避开，互上帝看无。所以上帝的权能是充满伫万所万物。所以上帝无拄久，上帝也无困眠。所以伫上帝永远的眷顾的中间，每一项上帝拢看会到、看会到。啊，上帝开来袂讲啊，伫遮较强，啊，遮较远度，迄电力都无够，吼，安尼话咧，安尼啊，上帝电到遮都无电啊，毋是安尼。有人讲哦，上帝较早吼，迄偌有关联的，伫旧约偌有关联的呢。啊，互迄以色列人啊，攞心攞命攞到吼，全攞到才诚老啊，变成阿公啊。啊，所以到新约的时阵，都足慈悲的，啊，拢袂攞去啊。啊，这实在是毋对啦！上帝是永远袂改变的，所以一切天甲地拢是上帝的护理的中间，入面拢无超过上帝所注目的范围。无论什么时阵，无论什么所在，上帝的手拢一直牵我的手，换我的手，支持我，引导我，带领我。这就是上帝的入面，这是上帝入面第一项。所以第二个部分啊，圣经来讲到啥？讲上帝是立意啥物件呢？圣经真具体讲到上帝感觉一切天气、雷甲电，拢是上帝立意。约伯记37章，所有一切灾害嘛是上帝立意。所以迄个出埃及的10个灾害，甚至连迄赤鸟啊要破了，嘛是上帝立意。健康破病哦。妇孺甲宋乡，甚至各家、逐个国家、各逐个君王，拢是伫上帝立意。你讲安尼，所以甚至上帝立意伊个掌管着罪恶甲邪恶、灾祸甲苦难，拢是伫上帝立意的中间。当然啦，上帝伊家己未犯罪，所以罪恶毋是出伫上帝，但是上帝的把握的中间。把握中间，我会记得我较早在做新学生的时，就我所讲讲，咱大家定下讲到上帝吼，含要做关系，但是你看，你拢无咧想讲，这台湾人食的物件，乌白食，啊，钓白人遐少，你讲无？啊，开车乌白开，啊，食少遐多，啊，其实车好人则少，车好人含得咧开车人比起来是极少啦。啊，意思讲吼，咱拢无注意到上帝的立意，但是咧，上帝讲伊用伊万权能来托住万有，这是希伯来书1章第3节。耶稣基督伊是伫万有之先，万有嘛靠伊来起立，这是哥罗西书1章17节。所以，这个全世界拢是上帝的管。咱来讲第二部分，一切拢是出伫上帝的手。啥物叫一切拢出伫上帝手呢？因为万行事拢是啥呢？拢是安尼结连做一个，拢是结连做一个。那是一切拢伫上帝的手中，就是一切拢出伫上帝的手。所以，咱都来讲到迄个是迄个 by God，by 就是照着上帝的手。这个意思是讲，通过上帝的手，来制造、这个创造这宇宙万物，这万物的运作。所以，这个天文气象，这个所有科学家发现的这个物理的定律，甲这个天文的定律，
拢是上帝的手，拢是借着天父恩典的手，所以唔当心借着伊的手，也是出伫伊的手。所以上帝伊的意愿，就是要互遮有规律，若无规律的，人的医学科学就无法度发展，因为每一届可能无相共。所以我较信西医，较无信中医的原因是啥？因为中医想要讲啥？讲先生缘主人福，捌听过这句话无？啊，这个药啊，若有你含这个含先生若有缘哦，啊，食的就会好。啊，请问西医的药啊，开了讲啊，你含我有缘哦，开了就好，啊，食会好，啊，若无缘无多，啊，管他妈甲无缘，啊，较有可能呢。迄药啊有效就有效，无效就无效。但是中医讲哇，这先生缘主人福，对不对？福地福人机，哦，拢讲这个，拢讲这个因缘呢。但是基督徒无咧讲因缘，基督徒讲上帝的律理。真正，你若讲因缘哦，人就讲台湾人讲，这个爱讲啥呢？讲咧，你敢捌听过一句话无？台湾人咧讲的俗语哦，拢两边呢。天公孝婆，捌听过无？天公孝婆，天公孝就是孝婆啦，叫做大车啦，大车，足大本的车啦。所以全世界每一个人啊，做啥物代志哦，天公孝婆拢有记的啦。但是咧，这句话另外一个意思，册是啥你知无？读册，哪读哪册。哦，所以这句册就是个混开的意思啦。讲天公孝婆，我有够切心的啦，对个啦。大册就是我大切心，就讲你无公平啦。啊，是安怎？好人拢伫厝咧吐气，啊，歹人伫遐迄边咧搬戏。我咧实在哦，有气甲啊，好心的踮咧抵，好心的倒底个，啊，恶心的讲抵王无。我听过咱台湾这俗语，啊，所以讲到这天公哦，讲哦，天饲人肥卒卒，啊，人饲人一支骨，啊，听过无？毋是，伊免是天注定，啊，毋是歪人步啊骹高行。哦，就是，所以咱咧讲到这天造所讲这因缘，拢这个无定着的，无旨意的，啊，拢照伊的意思的，啊，若照伊的意思是啥？是咧，咱的圣经教是咱的天父上帝，毋是用这天公安尼。较早我做囡仔时哦，伫个人的田哦，山仔下骹哦，拢啥来讲？天公伯啊，风透透，山仔老老，拍甲两粒要来我后。当然记得天公伯啊，啊若天公伯啊，人唔要了风透透，人要透，我就用手来人工制造风，哦，起风了，起风了，啊，所有人落来，这所以说变成因缘，拢无定着。但是圣经讲，一切拢伫上帝的手中。所以咱拄啊，这个尧历文集讲，这个27讲啥呢？讲一木一草，河水。抗旱、丰年、饥荒、日用的饮食、健康破病、送乡甲富裕，一切拢伫上帝掌管的中间。所以，连好的甲无好的，拢是上帝的掌管。甚至地动、战争、饥荒、瘟疫，拢日常的小代志，拢总是伫上帝的中间。这咱即卖人哦，拢是用迄个自然主义，也是科学主义，拢用科学来解说，那一木一草，咱想着讲啊，这爱落肥倒啊，爱肥料啦吼。那想着这若抗旱的啊，咱想着这个高气压啊，或低气压。若想着丰年的啊，咱就想着讲啊，这个灌溉系统做了有好无？吼，咱拢想着这自然得的物件，自然得的解说毋是毋对，无毋对，这是一种解说。譬如讲，一个人看到一丛树啊，足大丛的树啊，哇，伫迄个真大树的所在啊，发到有够水的。一个人讲，这丛遮大的树啊，我若炒开差不多100万，啊，若做海山加走都100万。啊，运金的20万，啊，大个警察乌些30万，总共去趁50万。请问伊看这张手是用啥眼光？用啥个？用经济眼光在看这张手啊！啊，一人看着讲，这年轮遐尼重，这尖叶林，这是啥物？这上僻的，哇，这啥？啊，请问伊咧用啥物眼光？用科学的眼光，得用植物学的眼光，对不对？啊，一人看着讲，这张树啊！伫遮尔松香、遮尔大树的所在，啊，太发甲遮水，
啊，遮尔旺咧，哎呀，我咧，我敢若一寡艰苦，啊，我着安尼艰苦坐挂，怨天怨地，啊，牵拖厝边，袂生牵拖厝边。哎，我无较想到即丛树啊，人遐尼艰苦，我卖不开，我都流目屎。哎呀，我爱奋斗，我爱奋强。请问伊用啥物眼光？伊用迄文学诗人的眼光，对不对？是毋是安尼？迄无共眼光，啊，请问对少眼光较对。啊，另外一个看着讲，哎呀，即丛树啊，伊双支手伸出来，伊在祈祷万国的上帝。哦，伊风在吹的时，在啥？在唱诗学了上帝。啊，事实是毋是安尼？啊，这是伊对神学的理解。所以咱看代志吼，袂使干那一种的看法尔啦。我一解伫咧，阮教会人较早我拄信主的时候，伫即个大的迄落校园哦，在讲，有一个就开始谈念，科拢反对上帝，无上帝啦，一直讲。啊，有一个进步的姊妹讲，哎，请问这是啥？伊讲这哦，啊，这个花啊，你讲的无够科学哦，这是植物的生殖器。啊，听听混到的，你走来讲安尼。啊，伊讲这个花安怎？毋足芳的，毋是足芳的，是足刺激你的鼻啊。吼，啊，伊讲有科学无？有够科学啊，但是好听无，歹听甲啦。所以咱咧讲逐项代志，咱为啊几啊种，对不对？啊，一个老母啊，老目屎讲，我为着你艰苦，啊，你阵好，老母你目屎我看的，咱往落，啊，全采做迄个定性的分析。哇，老母，你无听啦。你无艰苦啦，即内底加 H2O， 对不对？啊，佮加 NaCl， 一寡盐，啊，佮有一寡啥，佮有一寡目屎膏，啊，透听伫内面的，啊，这听都无当分析的。所以业力这代志是上帝互咱对着伊的恩典，用神学、用信仰的角度来看，安尼这种看这种角度是知影讲啊，这个世界内底背后有一个上帝的业力的管理。所以，若是安尼时阵，咱就来入捌第三项，就是一切咱拢需要知影，就是咱一切拢需要上帝恩典的手来引带、来带领。所以第28个问答讲啥呢？讲咱若知影上帝创造万物，搁来立理，搁来统治这一切，对咱有啥物利益呢？哇，真大利益！这利益第一就是讲。咱伫逆境中，咱会卡伫忍耐；逆境的中间会卡伫忍耐；伫这顺境会感恩，对未来咱有深信。咱知影吼，咱人是活伫过去，搁活伫现在，搁活伫未来。这保罗先生伫罗马书的中间讲，咱的过去是伫耶稣基督的保护内面，咱过去。拢总有一寡失败软弱，但是因为耶稣基督的恩典已经接纳咱，咱受洗礼的时阵，伊的保护让洗清咱一切罪，咱无搁活伫过去，互过去的痛苦一直教咱的心神，互咱完全无亏力，所以咱的过去拢是上，咱无当改变，拢是伫上帝保护中间。咱的现在咧，咱是徛伫上帝恩典的中间。咱的将来呢，是充满了上帝所予咱的望，所予咱的望。所以，这个业理的意思讲，咱也是伫苦境的内面，咱袂使讲，哎呀，天啊，苍天啊，命啊，运啊，拢定当咧伫遐咧艰苦一挂。因为咱知影，伫逆境的中间的困难、灾难无顺利，咱会当忍耐。因为咱会当忍耐，所以咱会当伫这个伊的意思讲，这个忍耐意思是啥？是伫咧长期的受苦中间，咱阁会当顺探上帝的旨意，会当平静，阁会当刚强，这样会当刚强。因为咱知影，咱背后有上帝恩典的手，上帝是咧管教咱。在逆境吼，逆境对咱讲，咱是把握袂牢。但是对上帝，上帝把握会牢，所以有的人无法当理解。我伫迄个我伫迄个台北做牧师的时候，突然间接到迄个马街一个电话来讲，叫我爱赶紧去，有一个人伫要过往啊，我就赶紧去，我就为伊祈祷。啊，伊讲这伊讲袂喘气啊，都差不多。我为祈祷了，我等下抹油了，我抹油了的时候，
我手在那花咧，暗算要互伊过去，啊花咧是，结果这个人吼，这个要死的人啊，手脚为我手到地条咧啦，我地我暗的啦，地条的我我你看你要走，你要跟我救伊，啊我就讲，我伊都唔走，啊都去地足暗，地较足暗的。啊，我讲，哎呀，伊可能有未挂心，走袂开卡，我就叫因太太来，伊的查囝就来讲，爸爸，你安心去啦，我会听妈妈啦，我会照顾妈妈啦，啊，你手搁袂地，搁拿地条咧，啊，我搁袂去你啊兄弟啦，大家都好啦，啊，你两个为点半晡到4点拢袂走，啊，我就读圣经互伊听，讲好，圣经我就迄个读迄个诗篇23篇，啊个诗篇第1篇16篇，哦，搁用约翰福音14章，我咧背，我所捌的已经10条背了啊。背了200-300只，我讲我无多啊，佮唔走，啊我想着，你敢知伊啥拢唔走？我转读啥互伊咯？伊转手转送去，你知无？我读个诗篇37篇甲73篇，咱唔通为着迄作恶的人来心不平，吼，因为伫上帝立意的中间，我讲了是手转送去了后，我转手转锁落伊，目睭转开落。全了啊！咱生意太平静，伊就心内就不乱，在问。伊讲我是安怎我咧做迄个，啊到尾我带伊办对书咧办，是较知影啥咧咯？我咧搞成300-400个，400几位，我钱甲拢满600-700个，为德国来，为日本来，为世界来，全世界所有我较早伫报纸看到迄个互人通缉的人拢来伫遐。原来伊是一个足特殊的迄个。迄个政治信用的人，伊感觉台湾吼无安怎，伊走袂开卡啦，走袂开卡。伊讲伊目睭开咧，伊讲伊几啊遍头讲，我目睭金爱看到台湾安怎，安尼吼，安尼怎放的？啊，伊当倒，因为这个诗篇37篇、73篇人拢无当了解，这个顺境甲逆境吼，毋是照着咱家己的标准，照上帝的标准，所以咧。使徒保罗讲吼，万行事拢互相效力，来叫听上帝人得到利益。所以咱伫咧约瑟的心情，我要看到约瑟互伊兄弟，出卖埃及做奴才，哇！伫遐做奴才，啊，较会安尼。但是咧，到尾啊咧，原来是这约瑟到尾看到伊兄弟来的时阵，伊甲伊兄弟讲啥？讲你的意思是歹，上帝意思是好。你是要出卖我，要把我害，要互我死。但是上帝恩典，互我来到埃及，成做埃及法老的宰相。啊，全世界拢在饥荒，独埃及有大丰收。所以我就是要保全，这保全就是立意，要上帝借我的手来保全咱。规个埃及人免伫饥荒，啊个全世界人免伫饥荒，特别是咱即家人拢袂得到饥荒，所以这就是上帝的立意。因为安尼，咱有这个信心讲，我伫艰苦的中间，我伫白拼的中间，我伫逆境的中间，我拢有信心来学了上帝，我有信心来为着所有艰苦的人，我来为因来祝福。这是上帝的教示，所以这种教示真正安慰咱。因为咱互足侪代志吼，底价拢强要袂喘气，但是到尾这代志拢会当互上帝得到荣光。咱对未来呢，嘛会当啥？嘛会当有真正愿望。这真正愿望就是讲，咱到尾啊，咱这个世间人，咱到尾啊，拢虽然是死，但是耶稣基督互咱对死人中过活，因为耶稣基督伊大声对死人中过活，互咱过活的时呢。还有一个真正水个好，所有的病痛拢无的身躯、身体，咱所有失伫基督内面死实的亲戚朋友，咱伫天顶搁当三见面、三团圆，所以咱无惊吓。对到安尼，咱知影上帝是真正疼阮、疼咱，对咱的性命中，咱检查咱真惊这个魔鬼撒旦，真惊歹运。真惊人迄个纠缠，真惊人讲歹话，但是拢免惊，上帝恩典拢伫伊的恩典的手中间，所以咱三角来祈祷，俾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你唔但因创造阮，你搁再眷顾阮，
因带阮。主啊，阮的过去、阮的损失、阮的失败、阮的软弱，拢是你的保护来遮看。阮现在徛伫上帝你所赏赐阮的恩典的中间。主啊，阮为着阮的国家来祈祷，为着阮的家庭来祈祷，为着阮台湾的社会来祈祷。阮相信真正掌权的，毋是两岸的执政者，毋是世界各国的局势。乃是伫上帝你的手中，互阮有大信心，伫艰难的中间来忍耐，伫顺境的中间来感谢。主啊，阮对未来嘛充满主你所赏阮的眼光，阮安尼感谢、祈祷、交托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